然后呢？这个环节是什么？然后这环节怎么搞？不是很懂。我是应该要做点什么吗？我是应该要唱歌吗？给自己拉票，请大家为我投票，我想要进入入围赛，谢谢。这样吗？Hello，小熊，谢谢。好，那唱点什么呢？问题又来了。谢谢叶蝶。要是不知道干嘛，我就开启相亲模式了。哦，谢谢皇冠。对啊，我可专门用眼影画的眉毛。我不要跳舞，我不要唱夜蝶。我怀念的呀，我找一下，这首歌我很久以前听的歌了。我不知道我现在会不会唱，让我踹一踹哦。就是我希望大家可以给我点点歌，毕竟大家都知道我的歌单比较的古老，是吧？这个发色不显白，这是在滤镜下我比较白而已。我问为什么那女孩传简讯给我，闯码头等会儿唱。而你为什么不解释，低着头沉默？我该相信你很爱我，还没有开声，今天。敷衍我，还是明白你已不想挽回什么？对，我也觉得今天发色比较适合唱玫瑰花的葬礼，玫瑰花的葬礼，是吧？谢谢叶蝶、玫瑰花等各种礼物。自尊常常将人拖着，把爱都走曲折，假装不解释，暗示真相太赤裸。防备比实际难说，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，我怀念的是一起做梦。我怀念的是争吵以后还是想要爱你的冲动。我记得那年生日，也记得那一首歌，记得那片星空，最尖的杨树，最暖的树口，谁记得？谢谢刚刚的皇冠，还没唱完，谢谢。哎，我发现我这里好凹啊，但是我这边不想问为什么我不再是你的快乐，可是为什么却苦笑说我都懂了。谢谢皇冠。将人拖着，把爱都阻止着，假装没有解释，真相太赤裸裸。让卑鄙失去难受，我怀念的是无话不说，我怀念的是一起做梦，我怀念的是争吵以后还是想要爱你的冲动。我记得那年生日，也记得那一首歌，记得那片星空，最近的右手，最暖的胸口，谁忘了？谁在举报我？我怀念的是这对炙热，我怀念的是你很激动求我原谅，抱得我的痛。我记得你在背后，也记得我颤抖着，记得感觉汹涌，最美的烟火，最真的相拥，谁爱的太自由，谁落得心，谁忘了那就是承诺，谁自顾自走，谁忘了看着我，谁让爱变沉重，谁忘了要给你温柔。我气太短了。谢谢皇冠和叶蝶，刚刚谢谢刚刚的皇冠和叶蝶。
我的眉毛是画的，是画的，红色的。我还有想要爱你的时候，我记得那年生日，也记得那一首歌，谢谢，记得那片星空，紧紧的右手，紧紧的胸口，我放手，我让作风就洒脱，谁懂我多么不舍得，太爱了，所以我没有哭，没有说。谢谢，谢谢皇冠，谢谢刚刚的皇冠，还有谢谢这一个皇冠，谢谢。然后下一首。下一首刚刚说唱什么来着，刚刚不是说唱什么来着，玫瑰花的葬礼对吧，玫瑰花的葬礼今天重出江湖啊，在沉寂了快一年半年的时光，他又重出了江湖，就为了迎合这个发色罢了，这是我今日的下一期节目的限定发色，下一期节目结束可能我就会把它染回去了。星期我回到了这里，寻找我们爱过的证据，没有人愿意提起玫瑰花它的过去，今天这里的主题我把它叫做回忆，我知道爱情这东西它没什么道理，过去我和你在一起是我的叛逆，现在只剩我自己偷偷的想你，玫瑰花的葬礼埋葬关于你的回忆，感觉双手麻痹不能自已，已拉不出你，真的好美丽，那天的烟花雨，我说要去穿碎花洋裙的你，碎花洋裙，碎花洋裙，玫瑰花的葬礼埋葬深深爱着的你，残朵停止呼吸深入大地，没人会注意，一片笑玫瑰花都给我刷起来，兄弟们！想的剧情都还在我的脚板，都转不起，未来的计划红色每个点点，爱就像是一场已经离我而去，你说过太过鲜艳的爱情终将凋零，谢谢谢谢。玫瑰花的葬礼埋葬归你的回忆，残朵双手麻痹不能自已，已拉不住你，真的好那天的烟花雨，我说要去穿碎花洋裙的你，玫瑰花的葬礼埋葬深深爱着的你，残朵停止呼吸深入大地，没人会注意，一片小雨滴陪着我等天明，我用这最后一分钟怀念你，总是会想过去埋怨我自己，总是不经意间捡起了你，现在的你已经太遥不可及，只能留在我记忆，玫瑰花的葬礼埋葬关于你的回忆，感觉双手麻痹不能自已，已拉不出你，真的好美丽，那天的烟花雨，我说要去穿碎花洋裙的你，双手挥起来，玫瑰花的葬礼埋葬深深爱着的你，残朵停止呼吸深入大地，没人会处理，一片小雨滴陪着我等天明。
我用这最后一分钟怀念你，我用这最后一分钟。怀念，怀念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刚刚带来的礼物，谢谢你们的玫瑰花。好了，下一首。好了，说了，这首歌马上就立刻要被我封存了，好吧？就这么一次了，下次就不可能这么简单的会唱这首歌了。哦，对哦，闯码头来了，寻找一下我的闯码头。我前两天不是买了气泡水吗，我把带去教室喝，然后妈说你在喝什么啊，你喝酒啊，我说这气泡水，然后第二天我又带人喝，你怎么又喝酒，我说这气泡水呀，气泡水太难了，没有在喝奶茶，我在喝水，放心，不是奶茶，是茶，我来喝茶。嗨，小熊。接下来一首《闯码头》送给你们，好吧？我们一起闯码头啊，马上和你要分手，最热恋的汽笛淹没了哀愁，止不住的眼泪流。不是哥哥不爱你啊，因为我是农村的，一年的收入只能养活自己，哪里还用得上你。Hey， Put your hands up， 我要为你去奋斗啊，再苦再累不回头，只要你耐心把我来等候，总有一天会出头。等我搬到城里去啊，开着大奔来接你，到那个时候把你留在怀里，再叫一声亲爱的。我已经想好下一首唱什么了，下一首唱东巴拉，东巴拉也是我跟我朋友他们在 KTV 最爱唱的一首歌之一，当时就是东巴拉和闯码头必点。我知道两个虚子太痛苦了，太难受了，我讨厌死他。我们一起闯码头啊，马上和你要分手，醉人的汽笛淹没了哀愁，止不住的眼泪流。不爱你呀、啊，因为我是农村的，一年的收入只能养活自己，哪里还顾得上你？请你们喝。谢谢你们礼物，谢谢。我要为你去奋斗啊，再苦再累不回头，只要你耐心把我来等候，总有一天会出头。等我搬到城里去啊，开着大奔来接你，到那个时候把你留在怀里，再叫一声亲爱的。当那个时候把你留在怀里，再叫一声亲爱的。当那个时候把你留在怀里，再说一句我爱你。好，唱完了，谢谢。好了，下一首吧，给我整点正常的歌好可以吗？谢谢了，求求你们了。好好，给我整点正常的，谢谢。换歌了，换歌了，兄弟们。
微信爱不会，操！夏天的风啊，哎，夏天的风吧。这首歌最近比较火，正好夏天来了，要听一下这个歌，对吧？夏天的风是谁的呀？夏天的风是谁的呀？温岚，哎，QQ 音乐没有啊，我去网易云看看。七月的风蓝蓝的，网易云有啊，哇，真的，周杰伦作曲的。我现在跟 QQ 还不是一首歌。七月的风蓝蓝的，连云都变热热的，不久后天慢慢的一阵雨后下下过，气温攀升到无法再忍受。索性闭上了双眼，让想象任意改变。不是很会唱主。两个人一起驱散着步，我的脸也轻轻贴着你胸口，听见心跳，我在乎我和天气一样温度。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。清清楚楚，你说你爱我，我看见你苦苦的笑容，也有腼腆的时候。夏天的风正缓缓吹过，穿过头发，吹进我的耳朵。你和我的夏天风，轻轻说着。不是显双下巴，是我这边的，我的右脸没有轮廓，我的左脸就有轮廓，所以我的右脸会显。虽然我的右脸比左脸瘦，但是它会显双下巴，因为它没有轮廓。哎，真的，温的风，山的风，不就是温岚吗？她的名字都写在这个歌词里了。曾经两个人一起驱散着步，我的脸也轻轻贴着你胸口，听见心跳，我在乎我和天气一样温度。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地说你爱我。我看见你苦苦的笑容，也有腼腆的时候。夏天的风正暖暖吹过，穿透头发，穿过耳朵。你和我的夏天风，轻轻说着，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地说你爱我。我看见你苦苦的笑容，也有腼腆的时候。好多口水。正暖暖吹过，穿过头发，穿过耳朵。你和我的夏天风，轻轻说着。我想知道多少才能入围呀？要多少鸡腿我才可以入围呀？好奇，我都不知道现在大有没有统计啊，大家。我也不知道，2万左右。阿星在看我，他在看我干嘛？得亏，还好我已经把那个
嗨，阿星，得亏我已经把玫瑰花的葬礼唱完了。之前就他不会在我唱玫瑰花葬礼的时候就在吧？啊，怎么会这样 ？Oh my god！Oh my god, oh my god, 不是我，刚刚直播的不是我，是 Tony。Hello, 大家好，刚刚是我在直播，谢谢谢谢。怎么会这样？知道双下巴的事实，对呀、啊，你看，给你们看了，就是你看，这边很有轮廓，这边是有下颚线的，这边没有。不了，闯码头哦！他听我唱闯码头了。Oh my god！ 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唱完了已经。哎，不行，我得再整点正常的歌唱了。找找。谢谢叶蝶，我找找我的喜欢。我喜欢的歌里面有什么？啊，我很喜欢的一首歌。这首歌虽然我学了蛮久，但是好像还是没有太学会。叫纪念，它在抖音很火，但是我觉得这首歌很好听。但是我真的很喜欢这首歌，谢谢皇冠。时间一转眼就过去了三年，这一切在我心里开的好纠结，现在倒计时也不剩几天，脚边的纸片来不及去捡，仿佛是被我冲破压力的茧，离校后大家又各自熬夜，早上的黑眼圈，歌上的小困倦，一天一天又一天，我只想用蜡烛留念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遗憾感谢都回不去昨天，我只想铭记这瞬间，我们一起走过的光年，六月后光年成纪念。不行，这首歌送给今年高考的朋友们，那就应该唱成七月后。七月后，这首歌叫纪念，记住的记。这个班级太傲娇，什么的都不发言，但是还是很温暖，同学之间的寒暄。要是课本抄作业，考试上来看一眼，现在想起来会不会觉得很亲切？我只想要蜡烛留念，好好的说声再见，遗憾感谢都回不去昨天，我只想铭记这瞬间，我们一起走过的光年，熬的约定好的地点。谢谢月蝶，大家高考学子加油，你们马上就要高考了，加油，好好复习，注意身体，有了好的身体，你们才能有优秀的状态去迎接高考。好好的说声再见，云中刻下了你们的笑脸，让流星划过天边，许下我们的心愿，让现在成为永远。这个不大会唱。结束了。大家高考加油，祝高考学子，我记得我有几个粉丝今年也是要准备高考了，所以加油，
好好考，好好考。最近就不要追偶像了，好吧？最近不要追星了，好吧？是你是你你是你，你还在这里看直播？还有14天就高考了，你还在看直播干嘛呢？赶紧给我关掉直播，丢掉手机，拿起书本再看两页，准备睡觉。怎么能有这样的小孩啊？我的天，太不怪了吧！谢谢应援棒。不要。然后看下一首歌，唱点啥咧？不懂，东巴拉要压轴好吧？前段时间在听这首歌，但是好像我还没有学会嘞。我不要那女孩对我说，那女孩对我说，说我是一个小偷。谁把谁的灵魂装进谁的身体？谁把谁的身体变成宁愿囚禁自己？我是最最不绝于那种美的回忆，我的孤寂，你并没有罪，罪是这世界。谁让别人无罪？你不需要抱歉。我真的让我闭眼。我以为完美。谢谢叶莲。喜欢如果不停，让我陪你安静。一语告辞。我是那么好友，突然软软的你。那朵玫瑰没有荆棘，最好的仿佛是美丽。美的事开始反击，别让谁去改变了你。也许你或是你都行，没有人真心的爱你。我的英语真的烫嘴，给大家安利这首歌，这首歌很好听，你们也可以，它有蔡依林原版，也有五月天的版本，它两个版本都很不一样，就是很不一样的那种感觉，唱出来的感觉，就给大家安利一下，这首歌叫《玫瑰少年》，玫瑰少年，你们去了解这首歌的背后故事，你们就会觉得哇哦，很厉害。谁为人无罪？你不需要抱歉，完美人不必备，我的 boy 更甜蜜。雪花如果不停。让我陪你安静。我是来给 hugging，Do you really really be free？ 那朵玫瑰没有荆棘，最好的仿佛是美丽，最美的事开始放弃，别让谁去改变了你。你是你或是你都行，没有人真心的爱你。很好听，我很喜欢这首歌。就其实自己唱的时候，你在边唱然后边想到这后面的故事，你都会想哭。这个意义真的很棒。拉票小孩表演这首歌，但是好怕版权，哈哈，算了。玫瑰少年在我心里，绽放着鲜艳的传奇，我们都从来没忘记你的控诉，没有声音。听到的真理，却唤醒无数的真心。真的很好听。然后你们要听什么吗？下一首歌，下一首歌。哇，没想到时间都已经过半了，兄弟们，时间已经过半了，抓紧时间啊！打上花火我不会啊，谢谢谢谢皇冠，戴上，戴上，戴上。月下是什么？我可能没有听过，我搜一下。是念月下还是乐下？好像真的没有听过哎。太允许不会了。哦，乐队的夏天的歌啊，你要敲门，
杀破狼啊，那首歌《杀破狼》对我来说真的好难，我可以帮你妈唱过了，以前唱过了。寻人启事啊，寻人启事以前也给你们唱过了，我们整点新的歌好不好？就大家一定会想啊，谢谢玫瑰啊，大家一定会想听我唱一些新的歌吧？想见你我也唱过啦。头发掉色了一丢，没有，只是这个滤镜。天晴了，我搜一下，我来踹一踹，我会不会唱？听一下，这首歌也蛮高的。Mojito 啊，等会儿试试吧，我可能只会唱副歌。着的灰，还有你和脸颊上没擦掉的雨，阳光也只存在缝隙之中的交集，没忘记，没放弃。好高！回首，你怎么这么高？迎着彩虹，与你再相遇。真的好高，救命啊！我的天，八八子每次都会。雨追逐中你，风追逐雨。不行，重唱这一句。重新唱。垮掉。八八子每次都会搞这么，就搞的歌都是这么高音的。放在这。雨追逐中你。风追逐雨，有一点像我和你，几点相对却同行。本是单独出现这世界，因为向前走到一起，谁都会顺手向前的，不要害怕去相信的。哪怕是想留下什么，都说这样是成长的代价。任你放得下，这以后悲伤留下的疤。这样子的我，好高，还美丽吗？瞳孔倒映着的乌云，还有你和脸颊上没擦掉的雨，阳光也只存在缝隙之中的交集，没忘记。没放弃，我会信守约定，迎着彩虹与你再相遇。啊啊！太高了！啊 ！It's beautiful day。累了，不行了，太高了，汗都给我唱出来了。不要难为女中音了，好吧，女中低音选手。唉，对呀，外面下雨下的可大了，我记得《太云溪》啊，但是不是很想唱，因为它更难。外面好大的雨，我下去拿快递的时候，然后我听见外面好大的雨。时间的歌，哇，这首歌 ，Oh my God， 让我来听听它是什么。让我来听听这是一首什么歌，我已经忘了，完全。这首歌关于时间，怎样掠过指尖，快到每次眨眼，微笑散尽短永远。这首歌关于明天，怎样弥散成为昨天，可就算沧海桑田，初心不变。哇，好高啊，也蛮高，但是比刚才那首歌好多了。让我最温暖的屋檐，是某间老街上的小店，他无言见证我许多年，昨天突然织成了碎片。曾让我爱狂欢的乐园，曾听着我孤单的音乐，曾习惯
翻看漫画的书店，如今小街小巷如云烟，世界如此动荡不息，从不奢求一夜，岁月能否慢些，再慢些。想到这首歌蛮难过的，因为这首歌我没有单独的分词，就刚好轮到我就没有单独的分词，就是跟其他就跟另外一个一起唱，听到这首歌就更难过了。曾感觉最艰难的考验，曾全力想成为的焦点，如今悄然之中被改变，曾相信到不了的遥远，曾以为跟不上的云点，曾恨跟在眼前的流年，也在悄然之中被改变。试着如斯奔流不息，从不奢昼夜。试着如斯奔流不息，从不奢昼夜。这首歌作于时间，曾邀约过指尖，快到每次眨眼，微笑散尽的永远。把我也难哭了。试着如斯奔流不息，试着如斯奔流不息，从不舍昼与夜。你知道这首歌这句词有多难吗？对于本人来说有多难吗？非常的难。这是我第一次唱这首歌吗？对，在节目里面唱是第一次吗？我感觉不上哎。不是吧？哦，快下一首。不要太允许，那么是唱不来，唱不来。街角的祝福不会，月光下也不大会。不要河内的歌了，好吧？整点河外的吧，求求了。夏天的风唱过了，河内的歌天天公演，公演你们都在听，你们有的是机会会在公演上唱给你们听。趁这么好的机会，你们可以听听河外的歌，数鸭子好。门前大桥下游过一群鸭，快来快来数一数，二四六七八，咕嘎咕嘎，成鸭成多鸭，数不清到底有多少鸭，数不清到底有多少鸭。对啊，莫吉托嘛。唱完了，好听吗？喜不喜欢？把喜欢打在公屏上。你就不要想起我是什么，等会儿听听。四声吗？门前，大桥下游过一群鸭，快。分给我的爱人来一杯莫吉托，我喜欢阅读他微醺时的眼眸。冷我的咖啡，糖不用太多，这世界已经因为他变得过度。没有跟他笑容一样浓郁的雪茄，就别浪费时间介绍说起来吧。空浪的壁画，就真的涂鸦，所有色彩都因为他说不出话。这爱不落幕，光的心事的国度，你所在之处孤单都被征服。别墅的招牌，错落的衬衫，一封封尘世写给天空的情书。当街灯亮起，他慢慢散步，这是世上最美丽的那双人舞。哇，我真的天天在抖音上听听听，给我听会了，给爷听会了，现在这首歌。抖音真的是个学歌的好地方。哎 ，rap 我真就不会了，真就不会了，因为我没听到后面过，基本上都是。
是故乡，是故乡，上辈子是不是就遇过你？喧沙的海报躺在东南的阁楼阳台，和你是我全家笔下的那一片海。麻烦给我的爱人来一杯莫吉托，我喜欢阅读他微醺时的眼眸，而我的咖啡糖不用太多，这世界已经因为他变得过度，这爱不落幕，我们的心事的过度，每所在之处突然都被征服，地主的招牌，错落的旧伤，一封封城市献给天空的情书，当街灯亮起，寒冷的漫步，这是世上最美丽的那双人舞。对啊，我比较适合那种低的歌，到这就不行了，我都换成点大概错落的旧伤，一封封城市献给天空的情书，当街灯亮起，寒冷的漫步，这是世上最美丽的那双人舞。双人舞跳起来，兄弟们，下一首刚刚那个你就不要想起，你就不要想起我，没有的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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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首吧，是这首吧？无价之戒又是什么？最近到底都有些什么新歌啊？我怎么感觉我一个没听过？少年我好像听过，但我不大记得是个啥。让我来 C C 啊。寂寞的长的爱人，听过听过这首。感觉全世界都在窃窃嘲笑，我跟一下，我能有多骄傲，傲不可以记好不好，一碰到你我就被撩到，这是沉睡冰山后从容脱逃。我今天不是我去查房，我看大家都搞一些专业设备，我觉得我输了。一个圆圆的微笑就是其中永不逃，闻到眼泪沸腾的味道，明明你也很爱我，没理由爱不到结果。好高啊！只要你敢不懦弱，凭什么我们要错过？夜长梦还多，你就不要想起我，到时候你就知道有多痛。好难，好难啊！好难唱的这首歌，我感觉我今天都唱不出来，是因为我一直坐着的原因吗？还是怎么问？太讨厌今天这玩意儿。那些快乐多难的美好，你真的有办法舍得不要？才刚真正的美梦，转眼就幻灭不掉。祝福你真的可以睡得好，明明你也很爱我，爱你又爱不到结果，只要你敢不懦弱，凭什么我们要错过？别吵梦很多，你就不要想起我，最好别来要我，你就不要。
唱不上去。想我啊，唱不上去，唱不上去。忘了，你也很爱我，没理由还不到结果。只要你敢不懦弱，凭什么我们要错过？夜长梦未多，你就不要想起我。我的一切听你说多爱我。好难唱啊，算了，再见吧。哎呀，不行，太高了。电视剧主题曲。嘿，兄弟啊，谢谢皇冠，好久不见，你在哪里？嘿，朋友，那个，吴夏之前没听过 ，sorry 啊。拉萨 dance 唱过了，深深丽女也唱过了，唱过了，都唱过了这些歌。轻秒。不会啊，哎呦，我发现我真的好多没听过啊，救命，你们说的好多歌我都没听过。小半，小半是那个，哎，刚刚有人，不是少年吗？少年是谁的歌啊？少年是谁的歌啊？我突然想到我这边，少年是陈粒的吗？还是少年是谁的歌啊？抖音的少年，梦然，梦然，我找一下，稍等，这个是不是那个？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，没有一丝变过。啊，这首歌也蛮有意义的。挺火的，挺应该是很正能量，很励志，所以大家都很喜欢。我觉得这个也蛮好听的。好吧，我只会唱这句，完了，没有了，结束，下一首吧。我只会唱这一句，海绵宝宝，哇，这什么古老的歌曲啊！天哪，救命！路边的茶楼人影错落，街上传来两三声吆喝，然后就回了。学了一下，然后听就听，越听越起劲，越听，然后每次一到自己唱就唱就不对，你们知道吗？我这首歌起码听了几十遍了，我愣是没学会。这首歌听完我就给大家唱东巴拉就结束了，好吧，要结束了。路边的茶楼人影错落，街上传来两三声吆喝，
人间妖山，醒目拍桌，各位看官你细听分说，这江山风雨岁月山河，刀光剑影没了多少世间传说，且看那空若山河，地上有风尘，却原来是因为江湖说是说是声音太低了，唱不来，不浪费时间了吧。我这里的热门搜索玄日一直很安静，六一快乐，感冒万岁啊，顾梦顾梦，好，我太爱这顾梦这首歌了，虽然很低，原版陈奕的很低。秋意就像你是一双推开了就再难不上，谁踩过枯枝清香，萤火绘着花瓶香，为谁弄一袖芬芳，红叶的心间轻一面，谁的歌声轻轻轻轻唱，谁的泪水轻轻淌，那些年华都付作过往，他们偎依着彼此说好要面对风浪，又是一地枯黄，枫叶红了满旧霜，这场故梦里人生如戏场，还有谁登场。谢谢叶蝶，我真的太爱这首歌了。你们知道我每次听这首歌，我都会在脑补里脑补出一个故事。听这首歌我就特别想哭，还有一首歌我听了也很想哭，等会儿压轴唱完了我给你们听一下那首歌，我很喜欢那首，就是每次听我都会想哭的一首歌。这首歌真的好，这首歌就是就是顾梦这首歌，就是听着就让我想，就我会带把自己带入就是某一个年代，反正一些各种各样的故事。昏黄烛火起摇晃，大红盖头下谁彷徨，流泪的花和容器汤静静放在一旁，回忆像默片播放，刻下一寸旧时光，他说就这样去留浪到美丽的地方，谁的歌声轻轻轻轻唱，谁的泪水轻轻淌，愿化一双鸟儿去飞翔，人生后哭号嘶喊着也追不上，又一年七月半晚风凉，斜阳间这场故梦里，故江深远大，去他乡遗忘。遗忘。哦，听啊，这首歌。哎，我听到吧。好。
咱们最后压轴冬巴拉吧。冬巴拉唱完，我再最后给大家分享一首歌，就结束今天的直播了。嗯，我们第一次在 KTV 唱冬巴拉的时候，真的当时没有想到这首歌居然是萨顶顶老师的。说实话，真的。嗯，居然没有原版吗？哎，难道不是萨顶顶老师的吗？我只有两个软件。嗨，这有个什么快四版，我不知道哪个平台有哎，我只有两个音乐播放软件。虾米在我手机上，我没下，那就听别人的版本吧。你是谁，我是谁，今夜谁是谁，你愿意我愿意，愿意就可以，歌唱唱无唱调，世界太美好，星期六星期天不用起太早。冬巴拉呀，冬巴冬巴拉，冬巴拉冬巴拉，冬巴冬巴拉。你是谁，我是谁，今夜谁是谁，你愿意我愿意，愿意就可以，歌唱唱舞唱跳，世界太美好，星期六星期天不用起太早。冬巴拉呀，冬巴冬巴拉，冬巴拉冬巴拉，冬巴冬巴拉。不行啊，在房间里唱歌放不开，在 KTV 我是可以用真声顶上去的。房间唱没有感觉，动罢了，动罢了。你是谁，我是谁，今夜谁是谁，你愿意我愿意，愿意就可以，歌唱唱舞唱跳，音乐太美好，星期六星期天不用起太早。冬巴拉呀，冬巴冬巴拉，冬巴拉冬巴拉，冬巴冬巴拉。怎么还没完这首歌，太长了吧。好了，我要提前卡了，受不了了。好，最后给大家分享我还喜欢的一首歌。我其实很喜欢小小那首歌，一听我就想哭的歌，画情。回想个说说初见的画面，哪怕是岁月曾盖我红颜，你还是昔日多情的少年。哦，那首歌我就听了。怎么就开始哭了？我的天，救命！你们怎么回事？这首歌叫《画情》。画画的画，感情的情，因为他是那个画皮的画皮二的
宣传曲。我和你这故事只剩皮囊，恋人早换了模样。看我紧抓不放，痛也要逞强。剩下记忆的猖狂，不要遗忘，不要真相，因为我要是你，是你的肩膀，你音乐画在我心。不走初见的画面，垮掉。好了，不唱了，不唱了，听他唱，听他唱。你还是细雨，多情的心爱谁一段，生死有何难，谁都别来管。谢谢全长，谢谢青，谢谢今天晚上所有送我礼物的青。到时候豪哥比赛，大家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比赛。我打听了豪哥比赛后面投票不是投鸡腿吧？听说就跟去年开总选直播一样，就投票了，好像是直接投总选的票了。对，因为参加这个节目，因为我打听了一下嘛，因为我们又不常在，就是我就打听了一下这个什么节目嘛，就了解的一清二楚，然后把规则也了解了，还问了他们到底是个什么节目，问了半天，然后安心的来参加了。豪哥比赛可能豪哥是主持人吧，我猜，我其实也不知道。没交给我。剩下记忆的伤狂啊，27号就开始放投票了，然后叫周报，我的天呐，放过孩子吧，周报真的遭不住，要真周报的话，真的大家轮流登顶好吧。留住你一面，活在我心。是啊，每周就训一次，我都觉得累。没想到每周都要报一次，我都觉得累。我觉得报的那个人都很累。你还是细雨，多情的少年，有的你以为不敢有相传。No way, way.谁爱谁心断，生死有何难，谁都别来管，若是没有你。哦，好的，回头问一下。穿若是没有你，我苟延残喘。结束啦，好了，我要关直播了，大家拜拜，晚安。谢谢大家今天晚上的鸡腿。